爸。哇，真起不来。有点痛啊。哇，咱俩有一次的休假。都是花花绽绽，生活茫茫，生活本该就是这样。不用水器了吧？不用了，我关了啊。关。热水器，还有电啥的。电关。对，那个微家全坏。我宝宝的临时就是忘不了。你先站起，我给你递。我那可怜的吉普车，很久没爬山也没过。我们的车应该到了吧，老公？到了。走。好。天都亮了，慢点撸。好了，走。啊，两个一起啊？对呀。那这样子啊？小箱子。那水果我们就抱着吧。我给我放脚下吧。行，好。好。快点，老公，大秋月。7·2咱俩还是第一次来。第一次来。哇，还得去排队啊！哦，4，哎，只能从3号门进。来做安检。我们俩跑起来了，时间不允许了已经。在家慌张，在这儿也慌张。我觉得提货的人应该还行，他4个提货点的话。每个人可能都是在自己最近的那个，是不是？对。提货纪念。耶。看到都是我们自己的飞机就很亲切，就那种感觉，很骄傲。老爸，以旅客的身份跟咱们公司飞机合个影。并检下推进。猛男，猛男，猛不猛？猛！快准备下飞机。长沙欢迎你。哭啥呢？因为我生日我买给我爸个红包，感动。长大了，他们一发，小时候就总觉得要零花钱多要点才好，但是长大坑蒙拐骗是不是？坑蒙拐骗。但是现在工作了，觉得挣钱不容易，要他们的钱真是不忍心。来长沙才能喝到的茶颜悦色。拿到了，打卡。打卡。走吧，去看吃点东西。在高铁站只能吃点麦当劳了。出门在外都是这。从早上5点钟起床，现在已经快1点了，吃的第一顿饭。我们要跟长沙男再见了，我们要回家啦！送你，谢谢你们的茶颜悦色。2 hours later， 咱们打电话说啥？妈妈上班回不来，然后就操心你，就给我打电话说李岩的浴巾在哪儿，在哪儿？李岩的拖鞋在哪儿，在哪儿？就剩6分钟，倒计时6分钟就要下车啦。激动吗？我感觉你好像都要哭了。没有。宝贝，车要停了。减速了，下车啦！先去坐火车了。
呀？回家了。美不美？美，红美了。哇，超美的阳光，让我感受到了千百年前的神都洛阳。哟，说的不赖。上车了，准备回家。他现在是外地回来的，是马会变黄啊。变黄是3加2嘛。没啥事情，大出就变。3加2是3天2检吗？对对，3天2检都可以。做点面条，滚点汤都中啊。好了，到家了。到家了。谢谢师傅啊，再见。拜。爸，做饭了。空快了。空快了。爸，面条吗？做的。昨天都还没做呢。啊。你不管，我来吧。给。你不管吧。那个塑料袋里有点热，赶紧取出来，沫子取出来。好。爸，这衣服可以。好。这衣服可好看。让我赶紧做饭。我爸还在和面呢。先去洗手吧。我先洗手。还和面呢。有点吃面条。吃面条。吃面条或者干一点挂面油，咱不吃挂面。看我爸这手艺，给我们先做面条呢。咱们自己干掉。你们想吃面条？这都想多久了？这口面还要做甜汤呀？甜汤不做了。不做也中。有面条就有汤嘛。已经面都弄好了。喝面汤，本来喝米汤的说算了。那中。再看看咱们俩的房间。咱把铺好了，咱把铺好了已经。哎呀。他上周回来说铺好了，然后又把它盖住了，然后。让我回来把这个扯下来。回家了就是好，老婆啊，千辛万苦回来，感觉比啥都好。就是，开心。好，咱爸给你手擀的。手擀面。你做着吃好吧。闻着通香嘞。爸，今天这个是清汤面是吧？素菜少呀，凉醋呀。不凉。等会儿吃吃看。你感觉做点啥？是不是有点软了？没事。